暗黑四玩的香菇了，没关系，你有浩浩尔。大家好，我是浩尔，现在时间晚上2:11，我又加班了，对，没关系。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介绍暗黑四新赛季了嘛，那有一些新资讯。那今天主要会跟大家介绍是，六件独特的物品，对，然后七件传奇精华，然后还有再来就是，我们的德鲁伊到底是 nerf 还是 buff？对，这个也蛮重要，因为我们是 man 德鲁伊的嘛，那我们就是看德鲁伊。其他流派的话，你们就要左转去别人的影片看一下。对啊，因为德鲁伊我是专精玩家，所以我看了一下，大概就知道是 nerf 还是 buff 了，好不好？那废话不多说 ，let's go。独特物品，一般莱坎德之矛。对，这个物品呢，它在击杀精英敌人之后，会获得一个随机的圣坛效果。就是刷图用的啦，你打王总不可能击杀精英敌人嘛，对不对？不过你在刷图的时候，你打到一个无敌祭坛的话，恭喜你，你就还蛮爽的吧，因为毕竟你无敌嘛。好，然后再下一件是碧蓝怒火，幸运触发你的核心技能有 20% 的几率使敌人冻结，往上滑一点。然后它是持续三秒钟，这个应该是在我看来属于团刷装备啦。我在我看来，因为你可以跟兵法一起玩嘛，兵法也是希望你把别人兵起来，他就直接那个啾机关枪就射过来，这样对吧？这是我跟我朋友玩的一个心得。再来是丝肉锤啊，这是独特单手钉锤，那这两招会对附近的中毒敌人额外造成一些伤害，这样我感觉要等待开发吧，因为我现在也想不到说有什么适合的。再来是石灵法师的无眠之墙，它是幸运触发，然后是跟骸骨风暴有关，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对，那我看了叙述之后发现，好蛮强的，然后我去查一下这个石灵法师的技能。目前前八个比较知名的流派还是有4-5个人在用这个白骨风暴啦，对吧？还是有人在用，好吧，大家可以试一下，我感觉听起来这个超级强，我觉得啊。那我们就看下一个吧。下一个是鹰角弓，对吧？然后用穿透射击从后方击中敌人时会使其异伤啊，对吧？这个看有没有人想开发吧，我目前也想不到什么多重剑吗？还是怎样的？可以让他从背后刺你屁股这样。然后再来就是魔法使的合同，这个也叫眼球吧？对，它免费获得传送术的附魔效果。当你使用传送术附魔的来闪避时，会被带往随机地点。这个跟暗黑二的那个有点像，你被打到一下，你就会随机传送出去，这样有点像啊，应该是同一系列的装备。对啊，还蛮想玩玩看的。下一季突然有点想玩这个魔法使。不过合同看起来应该是蛮难打到的，好吧？那以上就是我们六件独特物品。再来是全新的传奇精华7个。对，首先第一个是一般的，一样是无畏，这个是通用的。对，那当附近有5个敌人的时候，这些敌人会昏迷2到4秒，然后是每20秒触发一次。对，没有想法。再来是机动精华，离开缓速或冰冷的敌人时，你的移动速度可以提高20-40%。我感觉这个还蛮好玩的，这个可能有一些兵法或是德鲁伊可以试试看，对吧？你可以变得跑很快，你就不用一直骑马，我感觉可以试一下啦。那再来就是野蛮人啊，冲锋会召唤市民，也会冲锋的先祖，然后会造成50-100%的普通伤害。我这个我也没有想法，因为毕竟是野蛮人的传奇精华，我其实不太晓得说，这4个到底猛不猛？不过我现在觉得野蛮人下一季搞不好会变得强，对对，那野蛮人可以期待一下。再来是我比较熟悉的技能啊，剧毒藤蔓的主动效果会在我周围释放崩石猎土，大地技能对中毒的敌人造成伤害提高10-20%。感觉这个不知道，我感觉还好，但是也是有一些对中毒的人造成伤害的技能啊，就是在我们天赋树的部分，对吧？所以这搞不好有料。然后下面这两个我就把它贴上来给你们看看啦、啊。这个死灵法师感觉是蛮强的，刚 BD 看完之后4000万斗鱼大师什么的，这个毒
刃吧，这个毒刃这一季好像也蛮强蛮厉害的，前面也跑很快，这个侠盗，这两个自己看一下吧。然后再来就是魔法使，魔法使这个攻击精华，然后它会消耗200到100点法力后，你的下一个火墙术为无消耗，并且会摧毁来袭的小型投射攻击。其实我蛮想玩这个火系列的法师的，燃烧系列的，但不确定玩不玩得起来。那这是他新的一个精华啦。好的，那以上就是我们的道具啦，那再紧接着我就会介绍我们的精简版懒人包。那首先是这个等级跟就是经验值跟奖励的部分啦。以前我们这个高一级那它就会有 15%， 高两级就会有 20%， 高三级以上有 25%， 就是现在的模式。但是在这个21赛季开放之后呢，我十级才 15%， 等于说你的经验值大大被削弱了。然后再来就是无声宝箱它的品质会大幅提升哦。无声宝箱是什么？就是你要拿那个低用古币去跟那个商人奇物商人买那个钥匙开的那个箱子，那叫无声宝箱，对吧？然后它的品质会变得比较好一点。确实啊，我每次买钥匙去开那个干都开到一些垃圾，就觉得很生气。世界阶级的这个关系啊，世界阶级二新增了下列的效果。世界阶级二它的主要是物品数量会提高 15%， 怪物掉落的物品数量会多 15%， 那金币会从15到 20%， 这个我觉得蛮重要的，因为在二的时候我们达到的物品确实需要多一点，来凑一些精华，对，让我们的流派可以进行这样子。往下我们也在调整较高世界阶级中怪物的等级，它主要就是不想要让你怎么说，它有举例，我们直接看举例吧。你的等级是一等，那你带你的朋友，你的朋友带你到世界阶级4，然后让你在地层挂在门口，结果现在会怎么样呢？他们开始击杀100等的怪物，那我会拿到100等的怪物的经验值，然后再乘以1加 25% 这样。那等到新赛季开启之后，那你挂在门口就是等级11的怪物经验值乘以1加 15%， 就是经验值给你 nerf 啦。 OK， 然后再往下，神秘苦痛阵里这个就是地狱浪潮的，之前是要175个嘛，现在要250了 nerf。 然后队伍中每多一名成员会使怪物的生命值提高，原本是 85%，那现在每多一个成员就是 100% 这样子。 OK， 那我们就要接着看我们的流派了。我把我们的流派的一些变动词缀都列出来好不好。那首先就是风狼， Let's go。 风狼的部分呢，首先我们先看攻击词缀好了。骸骨大地狼人技能暴击伤害都会降低，然后异伤也会降低，然后暴击伤害也降低，然后冷却时间又降低，冷却时间缩短又给你降低啦。对，然后再来是变形伤害时我的伤害它给你提高咯，它这个反而给你提高一点点哦。然后你的风暴技能也给你提高，狼人技能伤害也给你提高。对，那不过你在就是意志，就是你的主要属性方面，它在你的主武器会少一半左右。对，那这就是我们的这叫攻击的词缀啊，攻击词缀的 nerf 跟 buff。 再往下看就是防御性方面，对，防御性方面狼人形态的总护甲会降低 25%， 然后强韧时伤害还会减免 25%， 其实还有一条是中毒时伤害减免也是降低 25% 啦，都是 nerf 啦，就是不要让你那么好活着这样子。那以上这样看完这些词缀，我发现风狼其实会变得有点软。我老实说，他其实撑不了很硬。你看，你就攻击来说好了，那个暴击啊、异伤啊，还有冷却时间啊，那些都超级伤的。那些你只要一降低，其实你就是哇，好痛哦！哇操，以前可以越个二，我看我影片就知道，越个30等、越个20等在那边打怪。我猜下一季越个15等、越个10等，你就已经蛮厉害了。对啊，所以风狼一定是超级 nerf， 我觉得存活会差很多。那搞不好我们巅峰盘配置的顺序又要改变了，可能会先去拿防御也说不定啊。那这就是我对风狼的看法，就是活不下来，我觉得活不下来太难了，我太难了。再来看到拍拍熊的部分，跟拍拍熊有关的词缀的 nerf buff 也可以看一下。
前面几条跟上面的风暴狼基本上一模一样，大地啊、暴击啊、异伤、冷却全都是被 nerf， 然后意志也是被 nerf。然后再来看一下我们 buff 的部分 ，buff 的部分，大地技能伤害给你提高 25%， 对，然后变形时伤害也给你提高 25%， 然后熊人技能伤害也给你提高，这样子，对，然后压制伤害是没有变的，对，所以我们讲完熊人的就是拍拍熊的攻击池缀，发现哎，其实可以搞不好可以走个压制伤害流，可以试一下，因为他压制还给你把 bug 修正了。上一季你会同时消耗两个压制效果，那超白痴的。对，然后这一季他给你修正好了，对，看有没有机会走压制流啦。我一开始就玩拍拍熊，然后我们直接走压制 ,600%,700% 伤害这样子，打起来其实也是没有问题。对，那我们看到时候要不要再试一只拍拍熊啦，好吧。防御的部分，我防御没讲到，熊人形态时护甲值降低，然后强韧时那个伤害减免也给你降低。他就是变相要你，可能要你去撑一些抗性什么的。对，那我这样看一看，我发现，拍拍熊，我觉得还是有机会玩，比风暴狼还要好一点点，这是我亲身感受啦。我觉得有机会啦，只是变成说你的抗可能要再高一点，不然你到时候打一些阶级网的时候，你会变得有点难打。异伤还是一定要拿，暴击伤害就要看你了，因为这季他 nerf 太多，暴击伤害就看你，但异伤我感觉还是一定要拿，好吧？对，那我后来的结论就是拍拍熊还是可以玩，然后风暴狼不太行，对，这是我目前的体感，还没去试试看啊。对，到时候我试完之后再告诉你们。Yes， 哎，对了，忘了补充一下，要是你们有别的意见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们这边不是一言堂，好不好？怎么感觉好像有人在觉得我们这边是一言堂？对，我们都是 free talk， 除非是你是过激的留言，好不好？不然我们都是 free talk。OK， 啊，那就这样啦，拜拜。